刻骨铭心的爱情，只留下无处寄托的感情。我好吗？有谁能倾听？跟寂寞的梦旅行，我是阳光下的阴影，自己给自己回忆。没事，来，还有，先跟大家说，都过来，都过来。输跟赢，输也是比赛的一种，输你们要学会享受，赢也要学会享受，好不好？重点是我们大家都可以在同一条线上努力，这是最重要的，好不好？都很棒，今天都很棒，好不好？准备躲避球了 ，OK？ 好。我会觉得很伤心的是。就是郭哥很相信我，然后郭哥一直跟我讲说你不要去想其他的事情，所以他一直跟我讲说没有关系，你做得很好，可是我做的这一点都不好，所以我就觉得就是自责的是我辜负了他对我的期待。那一天你走进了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成为了我的记忆，如果我有更完整一点，也是因为你。某一天你离开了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曾经是我的几分知己。自己给自己回应。